今年，长城汽车全面向新能源汽车发力，而哈弗品牌也推出了全新混动车型骁龙系列来接棒曾经的 H6。骁龙系列分为两款车型，分别为骁龙 MAX 和骁龙。此次我们试驾的是骁龙 MAX， 作为首款搭载 HiFour 的车型，骁龙 MAX 的动力系统由全新 1.5 升高热效率发动机，两档混动专用变速器，150千瓦后桥电机，三元锂电池包组成，系统综合功率205千瓦，综合扭矩585牛米，零百加速用时仅需6.8秒。外观方面，前脸采用激光网状格栅，造型更具科技感及时尚感。巡猎鹰眼前灯的灵感来自战斗机的飞行姿态，充满气势与威严感。车身侧面，该车采用了低风阻车身线条设计，19寸轮圈搭配黑色轮眉。整体侧面看起来时尚与动感兼具。车身尺寸方面，该车的长宽高为4758×1895×1725毫米，轴距2800毫米，车内空间非常宽裕。骁龙 MAX 的尾灯组采用独立的分叉结构，官方称其为鱼尾闪钻式尾灯。黑色包围上方配有车后视宽灯，包围两侧配有方形镀铬条进行装饰。内饰方面，骁龙 MAX 同样采用了全新的设计风格，尤其是向上倾斜的中控台，搭配造型独特的物理按键，展现出战斗机的气息。12.3英寸全彩液晶中控屏加12.3英寸全彩液晶副驾屏加12.3英寸全彩液晶仪表，汇集了驾驶信息、导航功能以及影音娱乐功能。在中控区提供了两个放手机的位置，其中一个是带有散热风扇的50瓦快充无线充电板。基于更省、更远、更安全的理念， HiFour 在原有 DHT 技术的基础上，用前后轴双电机串并连电四驱的创新构型，通过三擎九模实现纯电两驱、纯电四驱串联模式，一档直驱、二档直驱并联两驱、并联四驱，单轴能量回收、双轴能量回收9种模式。与其他品牌混动车型相比， HiFour 增加了纯电四驱、并联四驱和双轴能量回收模式，使用户不管在任何出行场景，车辆都能灵活匹配最优的工作模式，覆盖全工况，提供了多种驾驶模式选择，包括标准、经济、运动、雪地和四驱模式。在标准模式下和经济模式下，骁龙 MAX 在非强动力请求情况下，基本上以后轮驱动为主，运动模式下插混专用发动机介入非常明显，同时动力电池总成同时释放电量给前电机和后电机，三擎同时驱动车辆行驶。在运动模式下，骁龙 MAX 的百公里加速仅需要6.8秒左右，雪地模式和四驱模式相当于强制进入全时电四驱状态，差别在于雪地模式动力响应轻柔，而四驱模式为骁龙 MAX 在复杂路口下保证强大的脱困能力。哈弗官方宣称骁龙 MAX 拥有四驱的体验、两驱的价格、四驱的性能、两驱的能耗，让用户买得起，开得爽，用得省，跑得远，做到全工况效率最优，全场景驾驶无忧。